各位观众晚安，欢迎收看晚上十点钟十点不一样，我是陈文月。首先带来看到就是海葵台风了，它的威力到底有多强啊？我们从记者的连线就能够看得出来。 TVBS 记者呢在台风登陆地点台东成功镇连线的时候，强风豪雨不断袭来，不只是开口讲话有困难，还得要蹲低才能够避免被强风吹倒。而台风不只是带来了强阵风还有大雨，连路树也通通被吹断了，至少一公里的道路是被树枝还有树干给占据，一度中断。看到的就是风强雨骤，而且人如果没有蹲低一点，会随时被吹走。可以看到地板上全部都是一些残枝落叶，而且旁边的树木是等于是几乎整枝快要被吹光了。终于可以连线，要带给观众台风最新资讯。没想到，其实这个一路上非常的颠簸，为什么呢？因为整个路途上都是断掉的，有一些残枝啊，或者是有一些树木的一些树干等等都挡在了这个道路上，所以我们刚才开过来其实花了比平常更要多了一倍的时间，根本没办法好好讲话，一开口大量雨水全进到嘴里，摄影记者扛着机器也差一点被吹倒。国家级的警报的手机都是想说，因为我们目前所在的地方就是台东的成功，就是等稍后三点左右的时候会直接登陆的地方，所以呢，这边的风速可能会到12到14级。会这么风强雨骤，原来因为这个地点就是台风登陆的位置，连线的时间也就是正要登陆的时间。房屋的铁皮啊是直接被吹了下来，另外呢，旁边的车辆也有直接停在旁边，没有办法行动的。短短一分多钟的连线，两人得用尽全力对抗恶劣天气。在强阵风不断袭击之下，终于是顺利完成工作，只是没想到收工回程又出状况。半路碰上路树倒塌，而且整条路倒了几棵树，难以估计。为了继续前进，只好下车徒手搬树，但搬完一棵还有一棵，实在搬不完。整条路大约一公里都被倒塌路树给挡住，只能作罢，等待相关单位到场清除。这里呢，就是花东海岸公路往台东市的方向，可以看到怪手已经在沿途清理这些掉落下来的树枝或树干，来方便民众通行。为了带给观众第一手台风资讯，得通过海葵带来的重重考验。 TVBS 新闻综合报道。除了台东以外，这个海葵台风的影响也扩及到了离岛部分，看到了绿岛是刮起了强风豪雨，其中呢有一处民宿二楼更是直接被强风吹走，只剩下部分的钢架，也可见海葵的威力之大。会不会飞过来啊？有啊，眼见对面的铁皮真的飞过来，吓到拍摄的民众惊声尖叫，转身就跑。我们没有一个人敢出门，因为风雨真的太大了，感觉会被吹走，看摩托车都倒了。绿岛南寮的风好急，雨根本是用扫的，没有固定住的物品全部吹飞。至于绿岛公馆村的状况也好不到哪去，民众拍摄海葵台风带来的狂风暴雨，竟然把对面二楼的民宿吹垮了。仔细看，这间名为海河日常的绿岛文青民宿原本长这样，一楼为独立书店，二楼是房间，游客可以从二楼远眺。如今二楼以上的木造建筑直接被吹飞，仅留下部分钢架。刚才有一个铁皮砸过来这边嘞。对啊。哇，这个又倒了。阿鹏的那个阿光是不是啊？原本就这样吗？啊，哇，整个摔掉哎。民宿对面的邻居被这景象吓到惊呼不已，幸好民宿歇业已久，早已无人员进出，因此受损后无人员伤亡。哇！飞到医保那边，好危险哦！绿岛民众直击铁片和杂物在空中飞舞，直接被十级的阵风吹到马路上。而女星梁云飞绿岛家的大门不但被吹开，连屋顶也飞走了一块。她直呼这是她这辈子看过最夸张的台风。9月3号，绿岛蓝雨有14条航线，总计151航次停航。再次呼吁民众，台风期间不要前往离岛旅游，以免因船班停航而滞留。TVBS 新闻刘景元绿岛报道。
而这个海葵台风呢，是直扑台湾的东半部。东部的海岸国家风景管理处呢，原本在 YouTube 上面是有直播3000台的即时影像，没有想到突然讯号就中断了，数千名网友纷纷守候在荧幕前，帮镜头君来加油打气。而原来是因为台东停电才会没有影像。海浪不断拍打岸边，掀起层层巨浪。这里是台东三仙台的即时影像，从早上开始就有网友在家同步观看直播，关心台风状况。随着越晚风雨越强，镜头也被吹得左摇右晃，没想到下一秒直播画面突然中断，只显示影像维护中。数千名网友看到这一幕，赶紧帮镜头君加油打气。受到海葵台风影响，三日东部海岸掀起狂风暴雨，另一头绿岛柴口浮潜区的监视影像也记录下灾情。阵阵狂风袭来，瞬间一片雾蒙蒙，岸边植物被吹得左摇右晃。仔细看左下角还停着蓝色小货车，网友们也守候在线上替驾驶喊话撑住啊。而加路兰油气区原本镜头朝向岸边海浪，突然一阵强风来袭，监视器直接被吹歪，白茫茫完全看不清视线，黑色的电线更在镜头前疯狂打转，画面令人胆战心惊。你看这条路中风的路头啦，车辆停在路边，风雨大到雨刷根本派不上用场，路树剧烈摇晃，下秒强风迎面扑来，整段树枝打在车上。另一段更直接掉在路中央，旁边草丛也满是树枝残骸，往前看更有路树直接横躺在马路中，所幸当时没有车辆经过，车上民众也吓到完全不敢动，不止海岸边，附近民宅也有灾情。两辆机车横躺在路上，飓风袭来更直接把机车位移往前吹移了数公尺远，海葵直扑东台湾，越晚风雨越明显，提醒民众时刻戒备，平安度过台风天。 TVB 新闻综合报道。这个海葵台风呢，是在今天下午3:40的时候从台东的东河登陆的，而这一登陆呢，也打破了4年多来1472天台湾都没有台风登陆的这个记录。台风接近台湾的时候呢，是测得了最高16级的强阵风，花莲也要防超大的豪雨，累积雨量目前呢是全台最多。台风海葵已经在稍早3:40从台东县的东河乡登陆，而这也成为2019年白鹿台风登陆台湾以后首个在台湾登陆的台风。海葵终结4年多来1472天没有台风登陆的记录，台风扎实出现台风眼，海葵从绿岛旁近海通过时，绿岛测得16级强阵风，台东成功也有15级。虽然台风眼登陆时风雨趋缓，但通过后另一边眼强进来，将带来第二波强烈风雨。中部跟南部地区的风雨正在逐渐的增强当中，而在台风登陆的这段期间，其实也为东半部地区带来非常大的阵风啊。我们在台东的人工站有测得15级的阵风。花莲日累积雨量，包含玉里镇和富里乡，都已经突破400毫米，是全台各县市最多。但除了花东、屏东山区也要留意，因为海葵总雨量预测，宜花东山区会累积800到900毫米，平地花东最多有700毫米，高屏山区700，平地600毫米。另外，新北、竹县、嘉义和南投4县市山区累积雨量也介于400到500毫米，不能轻忽。其中在花莲县可能会有超大豪雨发生，那也不排除在台东、宜兰的山区、屏东山区可能会有局部性的大豪雨出现，有机会在今天的晚上从台南附近进入台湾海峡南部。而到了4号跟5号这一段时间进入海峡南部之后，速度会变得比较缓慢一点点。气象局说，海葵暴风圈有机会在周一下午到傍晚脱离台湾本岛，但外围环流会持续影响南部澎湖、金门。解除含离岛的路径预估是周一深夜，海警解除可能落在周二，但仍然还有不确定性。就连美国媒体 CNN 也提醒台湾要小心风雨。Take its first direct hit from a typhoon in 4 years, according to the Joint Typhoon Warning Center, the storm has sustained winds of almost 200 kilometers an hour, equivalent to a Category 3 hurricane. It is expected to dump heavy rain in the mountainous regions, which could trigger flash floods and landslides. 至于海葵是否有可能出海后又回马枪，气象局说，目前看来比较高的几率是往西前进。台风行经台湾海峡过程中，接近华南陆地会逐渐减弱，转向的几率持续下降。TVBS 新闻中的洪俊伟报道。
那么看到了海葵台风的中心呢，是在刚刚晚间八点的时候，高雄梓官出海了。入夜之后的高雄市区，其实风雨还是相当的大，而且还传出了淹水的灾情。最新状况如何？我们马上交给记者何一信。好了，可以看到呢，高雄市区呢，在晚上的八点过后呢，可以说是突然的骤然变色，变得风大雨大。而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呢，刚好就在高雄市的中山路跟民权路口，可以看得到呢，路面呢都已经出现了积水，不但呢在快车道积水，还淹到了慢车道，甚至呢一旁捷运站呢都已经淹水，大概有20公分左右。而根据我们稍早前呢，来到了慢车道最深的位置，甚至已经淹到了膝盖，也就是将近有40-50公分。也因此呢，在稍早前有车子在快车道要经过的时候，还因此抛锚。而就在刚刚呢，消防队也赶紧到场，把受到惊吓的女驾驶呢赶紧救出，并且由警方呢目前是拉起了封锁线，避免呢再有其他的车辆来经过。而事实上呢，不止在目前高雄市的这个中山跟民权路口，其实呢从晚上的八点过后，我们也发现呢，包括在这个林雅区、前镇以及呢凤山，甚至是仁武区呢，都出现时雨量将近50毫米，而在前镇区甚至呢时雨量还超过了60毫米。因此呢，不但有这个前镇区积水，包括高雄市区呢也多处积水，而更不用说呢，有许多的这一个路树倒塌的情形呢更是不计其数。也因此呢，在高雄市晚间的这个风雨呢，从八点多可以说是一直持续到现在。而我们呢也得知呢，原来呢在这个台风的中心点，在八点多已经呢来到了高雄梓官区，也难怪它目前的这个暴风半径呢可以说是几乎笼罩在台南与高雄一带。而我们根据稍早前的这个资料呢，目前它的这个中心风速呢来到了12级风，而它的这个瞬间阵风呢也高达14级风。也因此呢，我们高雄市在台南市的部分都累积在这一个7级风以上的这个暴风半径里头，瞬间阵风呢更是出现了10级风的一个情况，目前呢可以说是相当的一个狼狈。也因此呢，不止消防队以及消防车以及警车呢，目前在路上巡视，有许多的地方出现积水，民众呢如果非必要，恐怕呢还是不要随意的外出，以免发生危险。以上是目前的情况，主播。除了高雄的淹水，现在呢受到了中台海葵的影响，花莲晚间也感受到了暴风雨的威力。详细状况如何？马上连线给记者连晨轩。好，持续来关心花莲台风的最新的动态。那目前记者现在所在的地方一样是在花莲的另外一个市区，那可以看到现场的这个风雨已经有比较小了一点，不过过去一个小时的时雨量还是有超过30毫米。那现在这个强阵风还是有高达了7级的强阵风，所以其实提醒观众朋友们还是不容小觑这个入夜之后的风雨的强势威力。那因为明天是继续花莲，在花莲地区还是继续来放台风假。那在我后方 KTV 的部分，可以看到今天晚间的这个包厢的订包厢的这个率已经高达了60%，所以其实还是有非常多的民众还是有出来来欢唱。但还是要提醒民众，因为在越晚的话，这个风雨其实是会越来越明显的。就像是在稍早期可以看到，在花莲市区的美仑那一带，因为这个雨势是非常的大，所以当时候是有传出爆炸声响，所以有导致这个路边的这个路灯其实是不亮的。那其实稍早没有到现场，而台电也紧急到了现场去做抢修，那目前都已经恢复正常了。那以上就是目前花莲的最新的动态，那先交还给主播。那么镜头看到宜兰了，宜兰在晚间的时候呢，风雨是有比较趋缓了。稍早的时候，县府是已经宣布明天正常上班、正常上课。目前呢，在罗东夜市还是有游客在逛街，但是人潮已经比昨天少了一半以上。详细情形马上连线给记者张雨曼。好，主播徐月莲带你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借人现在的位置呢，就在宜兰的罗东夜市。其实，在这个台中呢，它在
侵入台湾的时候呢，是可以感受到这边的风雨是有明显的趋缓的。那在罗东夜市这边呢，其实人潮呢是比以往还要差的非常多，甚至呢本来应该是给人走的地方，现在呢都已经可以开放让车子进入了。但是还是有游客在这个周末来到宜兰玩，来问一下他们的行程有没有受到影响？你们从哪里来的？台中。那你们今天预计本来是要去哪里？清水地热那里啊。对啊，好像进不去了吧？我们后来就取消了。那你们后来行程都往哪边跑？娃娃机。加零食，加了一大堆。会不会觉得说还蛮可惜的？假日来遇到台风，是还蛮可惜啊。可是开心啊，但是多花了很多钱。多花了很多钱。对啊，娃娃机一直投啊。OK， 好，那可以听到说，其实游客呢来到这边都是有受到这个台风的影响。那气象局是表示说，这个台风在进到台湾之后呢，虽然说它的速度呢是有加快了一点点，但是它的强度呢是相对减少的。但是还是要提醒大家哦，宜兰县明天是宣布正常上班上课的，所以明天出门的时候都还是要记得带一把伞，因为这个雨呢恐怕会是一路的去下到礼拜六。明天出门的时候还是得要注意安全。那 TBS 还是会在现场为你掌握第一手的状况。那么除了台湾雨不断，接下来看到大陆的部分了。大陆呢，东南海岸还有港澳地区才刚刚因为苏拉台风传出了不少的灾情，接下来又是海葵台风。海葵台风呢，在贯穿台湾之后呢，又将会直接影响到福建还有广东这两个地方，而且预估呢，在台湾海峡的移动速度会相当相当的慢，恐怕呢也会带来强降雨。而看到了这个西太平洋台风，可以说是一个接着一个。过去一个星期，前前后后就有四个台风，气象专家就认为，这很有可能跟海水的温度过高有关系。苏拉台风周五周六扫过中国大陆南部和港澳海岸，香港人经历了一夜风雨。我同埋屋企就见到啲窗系震紧，都有少少惊个玻璃会烂裂开。一觉醒来，好几棵树倒在马路上，这棵重量级大树倾倒，还把草皮一起掀开了。行人走路遇到横躺树干，还得大步跨越，甚至看到玻璃碎片以及雨伞骨架四散一地。这辆计程车不幸被砸中，车顶凹陷，车门变形，前车窗玻璃全毁。上海跑那边，所以今次都应风咯，即系成间屋都飘到啲雪景嗰啲咁，好特别，有啲似山竹嗰啲咯，系担心嘅开头，但系而家好啲啦。想到2018年山竹台风，因为两次香港天文台都挂10号风球。幸运的是，苏拉灾情严重程度不如山竹，也有香港人觉得感受不到十号风球的威力。今次之前嗰两次10号咧就好似咁强劲咯，但系喺屋企就安全嘅，但系听到朋友讲咧就有啲窗又吹烂咗啊，抽气扇又吹甩咗，同埋入水咯。苏拉台风灾区不止香港，还有大陆东南，其中在广东珠海、阳江两个地点二度登陆。福建也有将近50万人受灾，部分地区水淹到腰部，救难人员用背的把灾民救出来。抓紧了，赶快起来，赶快起来！我知道。虽然苏拉已经消散，不过云系水系持续为广东、广西带来影响。国家防总调整对广东的防汛防台风应急响应至3级，针对广西启动防汛防台风4级应急响应。只是苏拉过了，还有海葵台风，我们呢还要毫不放松地抓好防疫工作。福建、广东根本没有喘息的时间，苏拉淹水还没退，海葵就要来袭。气象部门提醒，相关水域、水上作业和过往船舶应当回港避风，加固港口设施，防止船舶走锚、搁浅和碰撞。而海葵经过台湾后，强度预计减弱，为什么大陆东部还得高度戒备？关键在于海葵的移动速度。值得关注的是，海葵进入台湾海峡后，移动速度明显减慢，甚至停滞少动，对台湾、福建东部、广东东部一带的风雨影响时间可能会比较长，像福建东部或连续4至5天遭遇强降雨天气。台风连续出现，除了苏拉和海葵，目前日本东南方向外海也有鸿雁在台风和热带低气压之间转换。而且追溯到几天前8月底，还有一个轻度台风丹瑞在日本外海往北走，8月29号才消散。一个星期内，西太平洋看到前前后后四个台风出现。서태평양에서9호부터 12호까지최근4개의태풍들이만들어졌지만우리나라로는다가오지못하고있습니다
한반도 상공에 가을 장마를 만든 차고 건조한 공기가 자리하면서 태풍의 북상을 막고 있기 때문입니다. 都没影响到朝鲜半岛，一半去了日本，一半扑向中国大陆。南岸气象厅解释，海水温度高是一周四台的原因之一。 세내게 태풍이 북상하는 경우들은 그렇게 자주 있는 상황은 아닙니다. 8월 말에서 9월 초로 가며 열대 해상의 수온이 29도에서 30도가량 크게 오르며 태풍이 발달할 수 있는 최적의 호조건이 되는 것이기 때문이라고 분석하고 있습니다. 而在太平洋的另一端，季风雨异常严重，带来灾害。 土城拉斯维加斯不再干燥，市区淹水，一度造成4000户停电。连办在沙漠的年度艺术盛会火人祭也遭殃。 According to the National Weather Service, the area got hit with about 2 to 3 months worth of rain. Officials are urging attendees to conserve food and water. More than 70,000 people typically attend. 沙漠变泥泞，尴尬的是，火人祭地点相当偏僻，大雨一下，陆空交通停摆，也没地方可以逃。Thousands of fans attending the popular Burning Man festival are being told to shelter in place in the Nevada desert. Check out the thick, ankle-deep mud and massive puddles that go on for miles. 这波季风降雨预计持续，主要活动暂停，入口也封闭，不再让参加者进入会场。TVBS 新闻综合报道。 那么接下来带你讲到是国际焦点，现在乌军是再度对关键的克里米亚大桥发动了无人艇攻击。乌军在太阳升起前，在灌木丛里猛力开火。乌俄双方在巴赫姆特附近陷入激战，乌克兰第三突击旅在俄军轰炸下持续向前推进，一边狂扣扳机，一边丢手榴弹。 除了乌东，在乌南扎波罗勒，乌军从空中突袭俄军战壕。乌克兰国防部副部长马里亚尔更指出，乌军在南部地区向前推进。美国白宫也证实乌军有所进展。We have noted over the last 72 hours or so some notable progress by Ukrainian armed forces on that southern in that southern line of advance coming out of the Zaporizhia area. 这不只是为乌克兰反攻注入一剂强心针，乌军传出再度对关键的克里米亚克赤大桥发动攻击。Russia's Ministry of Defense claims it destroyed three Ukrainian sea drones loaded with explosives launched at the Crimean Bridge, also known as the Kerch Bridge. It's just the latest attempted attack on the bridge, which is a critical lifeline for Russian forces. 克赤大桥是连接克里米亚半岛和俄罗斯大陆的关键桥梁。从开战以来，这座桥多次遭到攻击。虽然乌方对于最新一次的无人艇攻击没有立即发表言论，不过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再次喊话，一定要夺回克里米亚。 Without Crimea, without Donbass, without occupied territories, there can be no real sustainable peace in Ukraine and Europe. 随着乌军在乌南有所进展，美国白宫更透露，乌军正在攻打俄军的第二条防线。TBS 新闻综合报道。乌克兰突破了俄军的第一道防线。 攻入了战略的重镇，被视为是突破焦灼战况的一大成果。然而呢，就有部分的军事观察家则对于乌克兰的进度感到忧心。乌克兰在南部战线的反攻行动终于突破俄军严密的第一道防线，并且进入战略重镇罗伯季涅。这是近两个月以来乌克兰反攻行动中少数的胜利。多数军事专家分析，这场战役证明了乌克兰部队的战斗能力，也代表俄罗斯的防线并非坚不可破。 尤其在参加战斗的乌克兰斯卡拉突击营官兵来说，罗伯季涅的胜利意味着他们往亚速海的目标又向前推进了一步。 Наша мета Азов. Тому у мене хлопці зараз не то, що вони не розраховують, що раз фу, ми все відпочили, тобі ж ні, знають, що ми рухаємося далі до звільнення всіх наших територій. 战争研究所的情资显示，就在乌军首度突破第一防线后，俄军的反应也很迅速，马上把56空突团部署在罗伯季涅的东侧，而且在周边安排了4支特战预备分队，随时支援前线。 南部方向的4支摩步团和1支海部旅则是全数进入战斗位置，准备正面接敌。
车臣武装的东方特种部队就放在西面的科帕尼据点，随时策应俄罗斯的主力。这个布阵就像是一个请军入瓮的口袋，因为双方的意图都非常明显。俄罗斯除了要巩固托克马克防线之外，也计划把对手赶出罗伯季涅。至于乌克兰，则是想要一鼓作气直攻距离只有10公里的托克马克，建立后续反攻和部队休整的大本营，进一步瞄准梅利托波尔和别尔江斯克两座城市。为什么会有部分专家对乌克兰在罗伯季涅的后续行动感到忧心？那是因为综合各方战事情报分析，乌军在罗伯季涅付出损失惨重的高昂代价。美国战争研究所透露，战斗初期，乌克兰只派出47机械化旅和33旅参战。在激烈交火中，虽然乌克兰找到俄军防线的突破点，但是两支部队的人员和装备已经损失过半。乌克兰国防部经过评估，认为机不可失，又先后调遣了包括第三国民警卫旅在内的5支部队投入战场，就是不惜一切代价也要拿下这场战斗的胜利。但是俄军凭借着坚固的防御工事，一连挡下乌克兰三波装甲推进战术，眼看胜利就在眼前，乌克兰决定再加派4个旅增援，终于把顽强抵抗的俄罗斯部队打退到第一防线外围，让罗伯季涅在黑夜中重新挂上乌克兰的国旗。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